你觉得青春像什么？青春哦，我觉得很像仙女棒一样，它那个声音有没有？花花火火，恍恍惚惚，噼里啪啦蹦，没了，这样。对。讲到仙女棒，好久没有放烟火，我来讲个笑话。哦，讲笑话，好，来一个。你知道为什么放烟火的时候都不会打到星星吗？放烟火不会打到星星，想不到哎。因为星星会闪。好，很尴尬，好，不要闹。好，我们赶快欢迎下一组，让他们来表演好不好？让他们那一组叫花花火火，恍恍惚惚，噼里啪啦蹦，这是团名。好，他们带来的烟花，好，欢迎他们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花花火火，恍恍惚惚，噼里啪啦。好，那接下来是团员介绍，然后我们鼓手是林之乐，好，谢谢。然后贝斯手是张新宪，然后我们的吉他手是曾云。然后我们的电吉他是蔡玉勋，keyboard 是杨婷，生日快乐！我们今天要唱的歌是南希肯恩的《烟花》。这不是你想象的，虽然早准备，却还是流泪。 我们今天要唱的歌是南希肯恩的《烟花》。 这不是你想象的，虽然早准备，却还是流泪。 我们今天要唱的歌是南希肯恩的《烟花》。
亮。这不是你想象的，在众人眼光之下，孤独这不是我想要的，说真的无所谓，到最后我还是必须面对。突然烟花。是迷路的人，追逐自己想要的快乐，然而最后却成为了迷惘的人，忘记固执。我们都曾经是迷路的人，追逐自己想要的快乐，然而最后却成为了迷惘的人，所有过程付之一炬了。绚烂烟花总会落下，天真善良终究要长大。发光注定要赤裸裸绽放，哪怕路再长，哪怕伤再多的伤，哪怕前方有要照亮。谢谢大家。